中方始终致力于同菲律宾通过对话协商方式妥善处理海上问题。在本月初举行的中菲南海问题双边磋商机制第九次会议上，双方就完善两国涉海沟通机制进行了交流。两国同意进一步加强外交海警间涉海沟通对话，共同维护海上局势稳定和中非关系大局。